你安怎话？有受伤无哈？你又搁偷来啦？你伫要抓我？唔通惊哈，妈甲阿嬷伫遮，这个歹查某绝对唔敢欺负你。我是伊的妈妈呢，我哪有可能欺负伊啊？你莫甲我冤枉啦！谁冤枉你啊？ 我都一直甲你讲，我不会对你走啊！你还是硬要甲我带走，大家拢未逼我做我无想要做的代志。跟着你会，你也就是歹人。子彤，乖，好，乖。何丽书，你袂当哦，搁甲阮查某囝住下，踮咧外口好好陪伊，有听到无？是。子彤，把好交代好势啊！ 啊！你边我靠，何丽书去外口等哦。乖哈，子彤，子彤，你莫走，子彤，你莫走，子彤。原来，原来都是你这只死狗，几啊天变鬼变怪的。我应该跪的，我该求的，我拢做啊。你就是不肯放我走。 你去呢，叫国庆，叫阁阮大家来吃。你是无看我死，你唔敢为生。就算你做鬼，我嘛袂放你煞。都算我做鬼，我嘛会拖你做伙去。走啦！原来你就是杜光亮。无唔对，大丈夫走跳江湖，无改过名。 大家拢叫我大军啊！原来差一点仔害死阮妈的人是你哦！你哪好意思搁徛踮喺阮面头前啊？这，你来问伊啊？问伊是要创啥？敢讲是伊逼你去做一挂歹代志的？你该讲你是大丈夫呢？啊，大路唔行啦！ 啊，专工哦，去弄一条小巷啊，芳啊，无怪人会叫你杜温呐。总共一句啊，我本意是无想要害着恁啊，算起来，恁拢是互这个小查某带衰的。你个二姐的天下之人啊，你是有个可恶的你啊！就算你甲宋玲红哦，有外亲的恩怨。 你嘛，万一看到遮尔啊多人啦，那不是单亲关关救阮妈，阮妈早就无去啊。啊，搁我迄个宝贝查某囝子彤，那不是因为你，受遐尔啊大的打击，今嘛拢袂认得人。你为着要保你的鸟子啊，我心怀手软，害到遐尔啊多人。 你敢是人？你敢破坏人家，你这人真是无情啊！我今日好心传我来吃，原来你就是做事这些病叫有救，你这人歹心肝，歹恶毒啊你！你心肝比石头还硬。 你这歹人，你绝对有报应的，绝对有！好啦，妹，你跟我妈放开啦，妈你安怎话？啊！我不准你伤害我妈，你若对我灵感哦，有啥物怨恨，你就针对我灵感轻啦。对有理。好啦，我杜君啊。 虽然不是什么善人啊，啊，不过基本的伦理道德，我搁捌。恁查某囝的代志，算是我心肝，我心肝内其实对伊真袂得过，想要做一挂代志来弥补伊，所以今仔日才找恁来救伊。你别伫遐假好衰啦，阮林家互你害个，一个假无亲像一个假，我真正足后悔。 我迄刀不该拄好死，你上好，莫互我找着机会，啊，若无，我直接买一张直达黄泉的机票给你，一刀就是。
是应该赌在你家己身上啦。安尼世间唔只兼一个歹人。杜娜，你莫甲家己吼讲到这尔啊伟大啦，你甲宋英芳哦是半斤八两啦。莫替我甲这查某比，那是对我上大的侮辱。我当年因为相信你，予伊骗你结婚。我抓准讲我拄着真爱，谁知伊一回头，就叫警察伫遐等我，等你抓我。迄天伫个教堂堂，所有发生的代志，变作我失去自由进程最后的基地。这三十年来，我每一天都在想你刚发生的事情。我杜君爱一世人就败在这个恶毒查某的身上。国庆，你别听我没讲，你是安尼？我敢无没讲？我明明记得清清楚楚，三十年前的三月三日，就是我与警察抓走的日子。你当初我伫走路，只要你若有闲，你就来旅社找我，在我的耳孔边扇枕头风，讲一挂甜言蜜语，唔只会把我骗家，相信你会跟我结婚，你会对我一世人。美华，确实是三月出车祸，囡仔才会流掉。我会记得那么清楚，那是因为了哦，我有替那个可怜的囡仔做一张法会。然后无外久。宋凌峰啊，你著找机会把我灌落水，然后爬去我的眠床顶。原来你为杜允来的眠床，爬到我这来。表叔啊，不怪你最近凄惨落魄啊，看起来这宋凌峰是真骨力在报答你啊。是我因贵而提，我是来戆戆的相信你这查某，把你当作是宝点的阿小。今仔这哦，业力引爆了，搞阮林家阿母甲安尼家庆不宁啊！拢是我糊涂啦，拢是我家己做的孽啊，拢是我家己做的孽啊，拢是我。国庆，国庆，你莫安尼啦，我怪你拍你家己。我的心就痛，我真正无骗你，这几十年来，我是真心的爱你，我讲的拢是真的啊，国庆。讲过啊，我一定吼要跟你离婚。你即马明仔紧签签的啦，然后找一个时间哦，跟我去户政事务所手续办办的。我即个绝对要跟你断个理理理。国奇，我不爱跟你离婚，我不爱离婚，小奈花。我不爱跟你离婚，小南瓜。别再叫了啦，我听了就要吐。你就是我的小南瓜，我真正不想要跟你离婚。你袂当因为杜光亮讲的遐话，都袂记得咱过去幸福的日子啊！你把我点起啊！什么拢别再讲了。
我无可能阁同情你。当初死就是因为我可怜你，看你巴肚内有子孙，我唔只会想要负责你。原来这都是一场错啊！就是安尼，我今嘛总算感觉到一点点啊报仇的快乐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我不爱离婚。这三十年来，你无给我一个亲爷的婚礼，我对人家，我付出三十年的青春，我替你生两个囡仔，我无功劳，我嘛有苦劳，你袂当对我这样绝情，你袂当安尼对待我，国庆。我不会离婚啊，国庆！我对你无情，对你绝情。这三十年来，我敢有让你过一关好日子啊？我让你霸占美华的位置，让你达到山顶太平，让你吃好做辛苦，甚至你做这么热心接待。我偷摕我的珠宝金条，我跟国庆，我无怕什么，甲你讨报警抓你，我已经对你情自卑啊！你莫阁这么嚣张嘛啦！你家己主动，把这段姻缘切掉，就让我林家平静的日子啦！我不爱离婚。我不爱吃，我不爱吃嘛！我不爱，我不爱吃啊！我林国庆哦，无可能阁甲你这种查某哦白做伙啦！我哦，哪够予你点的林家？我来死，我无迄个命去见我林家，做工做嘛！你跟我讲，你跟我讲啊！你跟我讲，我不爱，你跟我讲，我可给你放弃我的青春点，我的青春点。想要看到我孤单到死，吃较歹嘞！我宋凌峰绝对无可能顺你的意的。